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集的刀匠 Interview。啊，我是 Brian。啊，在我旁边的这一位是 Williams Blade 的负责人 Christopher Williams 吴小龙。啊，大家欢迎他。谢谢你们。好，其实我跟吴小龙认识，我们认识几年了？啊，已经五年多了吧。五年多，然后我好像从来也没有问过有关于像 Williams Blade 你们的背景啊、background 之类的，对不对？啊，那刚好我的第一个问题也想问你的就是，哎，你们是什么时候创立这家公司？对，我们开始就是前次跟我爸，因为我爸爸他 James Williams， 他开始做那个刀的 design， 就是设计，就是已经啊二十七年左右。二十七年。对，他第一个是那个Hisatsu。你们可能认识跟那个 CRKT 的、CRKT 所以他本来跟另外一个公司、他们本来做那个武士刀的，是是公司是是，这一个在大陆大连那个汉威，汉威，我那时候也记得你爸爸对武士刀的那一个武术也很有，对，这是他的专业，这是他的专业，专业是那个武士刀的那个武术。OK， 就剑道。他自己的 passion 怎么讲 ？passion 他自己的喜好吗？他热情，热情的东西。对，然后他还蛮厉害的，我觉得，因为我觉得你爸那个砍草席那个还蛮快的。所以你爸爸的设计概念啊，是跟武士刀有很大的关系吗？有被受影响？对，就是他。他的本来的想法是，就是以前的人，那个古代的人，他们没有枪，他们没有什么别的那个 weapon， 对，没有别的武器，对，所以就是刀是他们的最重要的一个保命的东西，对，而且也是一个怎么讲 tool 工具。也是一个工具，所以就是他们生不生活，可以说这样，就是 live or die，live or die 就是你如果没有这个东西的话，对，你要么就是被杀死，是非常对，对，或是你在外面在森林，嗯，那你得到不行，那你就完蛋了嘛，对，就是死在外面。所以我们的 inspiration， 我们的灵感就是从古代的设计。我觉得他们一定会知道怎么做一把刀，但是他们的材料、他们的做法也没有现在一样那么好。对，所以就是我们像就是把一个很久以前的 idea 到现代来，然后用更好的 pitch， 对，更好的材料，最好的材料，钢材，所有这样类的。好，好，那如果你是做类似像武士刀，然后像以前这样子为了求生存的刀型概念，那肯定是在像是战术上面的用途居多。对，我爸他一开始的想法是他要给那个准队人一个非常好用的刀。你说在军队里的人？对 ，OK。所以就是他本来的想法是这样，他觉得。有一些在那个市场不够好，他要做一个更好的，所以因为他觉得这个就是要是他们能回家是最重要的。哦，是当然，因为对，基本上就是如果当下没有这个工具，就差这个工具就差一点点，那也真的是死在外面。对，所以那真的还蛮重要的。然后刀子真的是不管是战术也好，或求生也好，也是非常重要的工具。好，那就。我也好像也没有问过你这个，就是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军事的部队有跟你下奇怪的订单啊之类的？有特别的，但是有特别，不能说很多。好，没问题。因为就很好奇，因为一定做这种东西，一定会有专业的人会去跟你买。对，而且他我很有机会，就是他们会跟我说，就是有好不好地方可以干什么。哦，所以是真的已经有下去用了，然后他们在跟你说回馈是怎么样？差不多。好，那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故事？没有，哇，真的嘴巴好严啊！好，不好意思。好 ，OK。那他们如果对你来讲，他们有时候会有什么需求是刚好符合你们的产品的？这比较是要看每一个人有不一样的需求，而且就是最高的这样类的人，他们会自己。确定他们要带什么？
所以这样类的人比较特别，所以我很幸福，我有这样跟这样类的人的关系，可以跟他们谈这个事情。OK， 好好好，所以基本上跟他对到他们那边就一字不说就 对他们真的是最 professional， 最 professional， 所以就是他们有自己的有人喜欢我们的东西，也有人喜欢另外的东西，这个比较。那除了那一些人以外，有没有就是像我们在一般市场的，然后大概有像什么样的人跟你买，包括亚洲区像我们台湾还有其他国家吗？很多是那个露营，那 outdoors 户外，对，户外对，这样类的也很好用啊。因为我自己也我不是准队人，但是我很喜欢露营、我很喜欢做这样类的 outdoor 的活动，对，所以这个导型是也可能就准队人也会好用，但是普通人也会很好用，因为是一个很万用的刀型，也很基本，很 simple 的。对，因为基本上它其实就像是一个树叶型或是水滴型。对。然后这种刀型也是在户外最多的刀型。所以这样子，那你的刀型这样子设计有没有跟户外刀最大的差别在哪里？我自己觉得一个很重要的地方是那个手柄，所以我们的手柄有一点特别，因为大部分是从那个日本的锻刀来的，那个想法、那个 idea， 对、okay. 就是这样，所以他们用的是这样的，就是宽再收再宽起来，这样给你的手一个很舒服的握感，对，很舒服那种握感。而且就是你这样抓或这样抓、这样抓都一样，是真的是有一些他们你抓这样会很舒服，但是你抓这样也很不舒服。对，因为很多刀子它都会有一个给手指放的地方，那就那个地方，如果你反握用虎口靠上去，那基本上它就是一个凸点，对，所以你就会感觉那个凸点不舒服。所以我们的想法是。我们要就是什么 grip 都可以用，都会舒服。所以是不是恰巧如果用在其他的武术上面，因为有些武术就像你说的，有可能是这样子握，对，还有可能是这样子握，对。所以基本上很多武术它可以用，所以这把刀还蛮万用。而且你做那个 bushcraft 或这样类的东西，你有的时候要这样，有的时候要这样啊，对，有的时候要这样，对，我自己觉得这样会很好用，很怎么讲，就是 multi use， 就是万用。那以我个人对 Williams 他们家的刀子的设计来说，我觉得他们有其他刀厂有没有的地方，就是它比较小一点。对，它很好放在你的很多地方，对，然后不会就转身就卡到，这个握柄怎么在这里？就很厚出来，它很贴你的身，所以基本上它又重量轻。带他出门我觉得是一件很轻松的事情，然后他有什么东西都用得到，就我觉得你们这设计的这样的产品的目的性还蛮棒的。谢谢。不客气。那今年2022年的台湾刀展你有带什么新刀来吗？有，我们有一些新的东西。第一个是我们啊，对，上次没我们用那个比较我们最大的跟 TRC 那个 SZT 这样子。对了，在这之前我想问一下你的型号到底是怎么样去命名的，然后它的号码跟英文代表什么意思？这个很简单 OK。 但是也有一点复杂。简单的部分是每一个刀有它自己的那个形状，那个 shape。 Yeah， 每个刀有自己的形状，对，每一个有一个日本名字，所以这个、日文就是 Shobuzukuri， 我完全不知道。英文就是 Iris， 但是这个形状就是没有那个 Tento，
对，这个没有。把它没有的第二个，这是一直研磨的段。哦，对，它是一路研磨到底。很像这个手部的这个 plant 的形状。所以你们的英文的简写就是他们日文发音的音节。对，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跟这个差不多，这个也是那个 Osoraku Zukuri。这是另外的一个形状，所以我们就用日文的 name， 要是是一个从日本来的 style， 所以这个是 Shobuzukuri， 所以是那个 SZ 就是 Shobuzukuri， 还有那个 T 就是 Tanto， 所以因为 Tanto 是比较大的，我们也有那个 SZK 就是 Shobuzukuri Kaiken， Kaiken 就是日文的那个比较小的。像盘对，笑得到 ，OK， 而且有那个 M S Z M， 就是 Shobuzukuri Mini Kaiken， 对，哦，所以你就这样子命名就对了。對，而且每一批，我们做的是那个一批的，对，是 limited， 那个我不知道。OK， 所以意思是就是你每次做一批，它只会就那一批结束了，对，就你不会再对重做一次，对。哦，好，所以真的是每一批都是限量。对，所以每一批有它自己的号码。OK， 所以要是这是那个 SCT 001，是因为是第一批的，也像跟那个 TRC 的每一把刀也有它自己的编号，它自己的编号。哦、OK， 所以 SCT Shobuzukuri Tanto 还有那个。这是 OZF， 就是 Osoraku Zukuri Folder，是英文，但是都是英文，不要太复杂。好，那所以我刚才看你拿那个新那一把刀子，这个肯定是新的材质，对不对？因为我没看过。对，这个材质你可以看，就是有很特别的纹路，哎，这个纹路很特别。对，一年以前是。我在 Lithuania， 是这个我不知道，维吉尼亚吗？ Wait a minute， Lithuania 是立陶宛。对，就是 Fat Carbon， 你们看到的人是 Fat Carbon。对，我在 Fat Carbon 工厂那边。我跟他们老板 Ovidius， 这个中文也那个我不翻了，各位。我跟他讲，他因为我们是朋友，所以他告诉我啊，我在做一个新的材料，他给我看，我自己觉得就是我不知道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我觉得就外面看起来本来是很漂亮的一个材料，但是以后他跟我说为什么这个很特别的，是很每你知道那个碳纤维有。很多层这样，是，所以这个这种我们叫是 spectral carbon fiber， spectral 有一点那个龟的感觉。Oh, OK， ghost， ghost carbon fiber， 有一点 ghost。Why don't you just ghost carbon fiber？ 这是 spectral 比较好。spectral， 所以这个每一层是非常薄的，所以是0.05 厘米的。哦，0.05。这样的折刀有280层。哦、oh, ，所以就这一层握柄上面。而且它是那个unidirectional。哦，特别的方向，对，不是一个，它不是交叉的，因为一般的 carbon fiber 都是交叉编织，对对对，哦，它是一个方向的，对，所以它就像一层一层铺上去，铺上去，铺上去，哦，都是因为很贵，好，所以因为这样子做才这么贵嘛，对不对？那所以它比一般的 carbon fiber 还要更强壮一点，所有的地方比较好。哦，都所有的地方都好，除了有点贵。啊，除了有点贵，那需要更长时间而已，别的都很好。其实贵不贵倒不是重点，我只想问你，就是它什么时候出来？这个啊，对，要告诉你为什么这个很有意思。哦，真的吗？啊，好。因为你可以看，这是完全 ET 的，也是碳纤维的 frame lock。嗯哼，所以。这个好像我没有看过另外一个，我们好像是世界第一个做这样类的。你说世界第一个做 integral carbon fiber 对 ，OK， 就是世界是第一个做一体碳纤维握柄的刀。
对，那折刀。其实我有看过几个 custom knife maker 在做这一些，但我觉得你们好像是真的第一个有在做 production， 然后我们 carbon fiber。而且我不要说我坏话，但是我们的比较好。因为是 custom maker， 他们的做法很好，他们这样类的，但是那个材料他们需要跟别人买，是对不对？对对 对, 对。所以要是你做一个 ET 的碳纤维的刀，是你需要叫别人卖给你碳纤维。我很幸福的地方是我的朋友又一个碳纤维，他专门在做，对对对。所以我们在一年很努力这么做这样，而且。也非常不容易，但是最后因为这个 spectral 的碳纤维是很特别，就是它会你弯的时候，它会很一样，它不会动，就是普通的碳纤维它不要那它弯动，它不要弯，不要动。不要动啊！不要动，所以你可以弯到一个新的地方，但是你动的时候它不要，它不喜欢那个材料，所以它不会有那么好的怎么讲弹性。对哦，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在开刀的时候它弹进去，你希望它不要动，会有一点松、啊。对，它会很松嘛，因为它本来就没有弹性的东西。对哦 ，OK。对，所以这个很特别，是你可以真的做一个好的 retention。哦，哎，对耶，所以这个 carbon fiber 它是有弹性的，是因为它的锁定是稳的耶。嗯，所以我在推的时候，它的 friend lock 是真的有作用的。哦，所以一般的 carbon fiber 很难做得到那一个。对，可以做差不多，但是不是这么好的，对，不是一样好的东西。哦，所以这个我们已经有试过，好像就是二十万次的 depression， 我就是一直看他可以用几次，然后二十万次没有改变，哦、所以一直一样。哦，真的还是假的、啊？哇，那可以收哎、欸，嗯，可以收。好，那他这一支刀子什么时候会有？我正在做啊，那个 Ovidius 已经有弯很多。Okay.所以我希望会下个月一月哦，下个月一月就有。2023年1月。2023年1月 ，OK。然后，好，我不久我就先不问价格了，到时候再问。这是很棒哎。那我想问一下，你有量过它的重量吗？对，是65克。65。啊，那个什么？65克。65克，对。对，那因为基本上 Benchmade Burgao 算是三寸里面很轻很轻的刀，它是53克，各位。这一支刀子差不多3.5英寸，对，3.5寸的刀刃，它65克，加起来也才多10公克，而且是 Integral Carbon Fiber 一体碳纤维，而且很结实。哇哦，又入坑了各位。那直刀呢？直刀有新刀吗？对，我们快有一个新的一批的那个 SCK 那个 Shobuzukuri Kaiken， 就是我们第一次用那个 Vanadis 4 Extra 那个 V4E 的钢材、哦、V4E 的钢材，好好好、各位有点毒啊。那 V4E 的钢材我们名字会打在这边，然后自己上网去查那钢材大概怎么样，也蛮猛的。对，所以 这个月会应该会，你们在台湾会收到哦哦，真的、哦、对，就这个在已经做好了，已经做好了，就还没有拍照片。那什么样的握柄？什么一样啊？一样 carbon fiber？ 不是，不好意思，对，是一样的 shape， 但是是那个burlap。哦 burlap， 哦 burlap， burlap my color。OK， 就是那个麻布袋电木，就是它的麻布袋纤维去织的电木握柄。哦、那我来我比酷，那个非常酷，马铃薯的，对，那个袋子，那个我们叫麻布袋，那真的还蛮多新玩具可以等的，所以不但在钢材上也做出了提升，就用 V4E 去做，对对，明年我们会有 GP 这样用 V4E， 对，哦，所以只是可能还会再变钢材。有可能，就我们一直喜欢就是改变一点那个材料，所以钢材或那个冰的 micolor 或碳纤维或什么，
我也正在跟 Fat Carbon 开始试试看做新的 Micar 的这样类的材料。哦、oh, ，要全新 idea 的 Micar 的、啊、这样子，哦、oh, ，那很厉害、欸、你们。这对，哇，那这样我觉得好玩。我觉得这样子也很有趣，大家也愿意等待你的新东西，这样子也很棒。好，那我最后的问题很简单，因为 Chris 好像来台湾也好多次了嘛，刀展。对。然后这次就是 COVID 的关系，所以三年没有来。有没有这三年来台湾最想念的东西是什么？啊，臭豆腐，臭豆腐，真的，这是很特别的一个东西，因为在国外你叫不到啊，这没有吗？没有，你现在是住法国吗？对，是，法国都没有臭，法国、美国我没有看过，所以我来台湾，我第一口就是这个臭豆腐啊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访问也差不多到这边。啊，也谢谢 Chris 来台湾，谢谢你们。对啊，那种 interview， 然后这样我觉得这样真的蛮开心的。然后他的中文其实还真的蛮棒的，所以大家有问题，以后他来刀展，可以去他的摊位跟他聊聊天。那他的中文真的我觉得都可以拍这样子的，我觉得大家跟他聊天肯定没问题。OK， 谢谢，非常感谢，非常感谢。